我们是喜欢带孩子去旅行的父母，我们喜欢带着孩子去体验各种不同的文化，吃各种不同的美食，去各种不同的景点看看，因为我们相信这样的孩子，他们的童年会更加的开心。回到来的第一件事，就是入手了 Food Arts 的舒肺宝 XL 浪，可以帮助孩子预防生病，还有这个保温壶也是很重要哦。我很喜欢这一包舒肺宝，很方便，一个汤包刚好一餐不浪费，不用开火，不用开电，就可以煮出一碗热腾腾的养生汤。这一碗舒肺宝的味道甘甜不会苦，你看我的女儿喝到多开心。养生就是要让孩子坚持喝下去，才会看到孩子的健康有进步。无论去几次旅行都好，孩子们平安健康就是最美的风景。Food Arts super easy.